今天这一晚准备给村民那个200块钱给他包了，让他多拉一会儿。听一下一集啊，这个大概应该要拉个10分钟左右。上大货，上大货！超级大碗。哇，啊，自己比起来，力气也挺大的。台湾起来，台湾下。哇，怎么垃圾这么多？今天很大事。来举一个旗，水鼓鱼。哇，这种东风虾是吧？东风虾，尖头是吧？挺好吃的。这个特别好吃。开始第2次网拉起来了啊！哇，这个风浪太大。现在看村林这边怎么样？村林这边有一条蘑菇鱼。好的。哇！现在这边那个刚刚过来的时候放了一张渔网，那个收起来看看有没有货哈。这个就在家门口，浅滩。哇，这个狂风巨浪。哦，这条带鱼，可怜啊！收完了，现在上岸。大的挑起来啊，小的不要了，小的扔海里。这个今天总共是14斤啊，刚好14斤。那个拉了2次啊，14斤啊，不止14斤。